天再度上演了拉尾盘的戏码，量能则是跟昨天差不多。明天大盘能不能继续上攻呢？我们连线德信证券的林心富分析师来告诉大家。分析师，台股今天本来一直是在平盘下游走，不过跟前几天一样，又是到了尾盘的时候拉到红盘做收哦。你怎么看最近的台股走势？那么明天的看盘重点又有哪一些？好的，那么以今天的一个这个台股的一个表现来说的话呢，诚如刚刚主持人所提到的哈，大概今天呢有这个绝大部分的时间呢都在平盘附近游走哈，那最后一盘呢有一个66亿的量呢，让这个指数呢这个拉到这个8260哦，小涨5点做收哈。那我们可以看到，以昨天的一个这个美国股市的一个表现来说的话，也是呈现一个小涨的格局哈。那么以亚洲部分来说的话呢，今天除了像是这个韩国哈是这个跌大概0.47%稍微比较弱之外呢，其实像这个香港还有日本的一个香港还有这个日本的指数来说的话，也是呈现一个上涨的状况哈。那么我想明天的一个部分呢，可能需要观察的一个重点呢，就是在于所谓明天是这个7月份的一个台指期的一个这个结算日哈。那么以目前整个外资的一个动向来说的话，可能呢还是属于这个所谓比较偏这个多方哈，目前是掌握一个这个控球权的一个状况是比较好一点的哈。那么以目前的一个所谓这个市场面的一个这个状况来说的话呢，其实在现货的一个部分来说啊，这几天的一个这个在外资的一个部分买超呢也是相当的一个积极啊，上礼拜四呢甚至是一年多以来这个所谓外资呢单日回补最高的一个这个金额。所以目前来看的话，如果整个这个国际特别是欧美的一个股市能够维持一个温和上涨的格局的话，我想对台股的一个后市来说的话仍然是以这个偏利多的一个这个解读是比较高一些。